大家晚安。我係今晚嘅大會司儀曾水香，你哋可以叫我做 Stella。今日好開心啊，可以訪客咧譚日娟社長一齊做司儀。我都好開心啊，令到大家耳目一新，未見過我做司儀嘅。係啊，今日我哋第一個節目係點樣㗎？第一個節目梗係當然由我哋嘅主角洪海老師表演啦。佢今日咧係做關公喎，關公月下識貂蟬，咁而馮佩琪咧就係飾演貂蟬嘅。係啦，我哋有請大家細意欣賞，多謝大家嚟臨。
會令英雄之壯。是你午夜前來，快對關某説明真相。貂蟬久仰君後，私生愛慕，故此特來侍奉上茶湯。想迎來君教眾多，又何愁無人侍奉？且營中紀律森嚴，實不容許婦人來往啊！君後，你本是英雄豪傑，又何必這般拘謹呢？嗱，我不輕茶奉獻，亦屬事本平常啊。這個貂蟬中有蓮花舌，須知夜臨營地，你犯呢形象。瓜田李下應被言言，休怪逐客永存，快離營別打往灑除。侍奉孝了，灑除，侍奉孝了。灑
紅牙中，特我先論下商周歷史你可曾
風徒然，願君後你息欲蓮香啊！呸！我生性明愛酒色香，格不了財帛氣無量。莫歸去你莫再作他想。君你無謂太兒女，家長復知嘆意長，伴君你奉獻我自堅剛，自堅剛啊！英雄不愛野花香，野花香。月光光月光光，花前月下影成雙影成雙。月也光，都也光。青龍刀光，蓋月光，蓋月光啊！哎呀呀！睇佢蠶眉一皺神威變，嚇得我貂蟬擔震更心寒。經報舉步出營前，拜別君後運他請問君後，這是什麼聲響啊？乃是青龍刀響，咁主何朕笑呢？叮斬人尋。令我心驚慌，他聽見我那光芒，究竟刀向要面痛，因知雲飛良心斬盡喪，仲鬧得佢太無良。令我上記刀初響，我效命沙場，刀斬張角，破盡黃巾扶大汗，有亦得於溫長。青龍刀重響，請告知貂蟬。我諸雄虎名將，真上溫殺馬號。為何是月東三香？佢定然為了你貂蟬太不當。我太不當。你試過我水紅嘅妝，
為國鋤奸，行色鴉上你巧用連環妙計去滅虎狼，你貞節犧牲又可